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明朝败家子》，作者上山大老虎，演播紫金。《明朝败家子》第734章，回航。浩浩荡荡的舰队一路北上至泉州，事实上徐经错过了停靠交趾的机会，他尚且不知交趾已为大明疆土。当浩浩荡荡的舰队抵达了泉州，匆匆补给，随即立即北上。这舰船上无数人归心似箭，只恨不得插了翅膀回到天津港。泉州市舶司上下早已忙碌开了，在给舰队送上补给品之后，市舶司立即飞马上报内宫。随着下西洋的需要，市舶司的职责开始越来越向下西洋靠拢，日盼夜盼便是舰队平安无事。管理市舶司的乃是太监王不干，王不干已激动得疯了，站在港口送走了舰队，忙是换来人让人乞讨。王不干在自己的脂肪里背着手来回走动，他眯着眼说，系头要先说寿宁侯的事，宫里已几次来问寿宁侯和那周腊了，他们若是出了意外，我等都担待不起。上天有幸，这寿宁侯和周腊总算是平安回来，若是周娘娘和张娘娘得知，不知高兴成什么样子，所以当务之急要奏报的就是此事。那书吏颔首刷刷几笔便先写一个开头。王不干满面红光说，还有告诉公主，黄金周已经找到了，咱们大明水师找到了那片孤悬天边的巨大海岛，具体的事虽是咱所知不详，一时也不能细问，可这是天大的喜讯，是天佑大明。只是此岛甚大，纵横万里，要寻到那神种却还需时日。王不敢眯着眼说，此次舰队深入了万里，往返两年多，而今平安回返，这下西洋的事便算是有了眉目。王不敢说罢，忍不住有些羡慕那许经起来，许大使乘风破浪至极西之地，其功绩已不下三宝太监，令人羡慕啊。他看向书吏说，奏报立即发出去，不要让人捷足先登，咱在泉州姥姥不疼舅舅不爱，就靠这个在陛下面前混一个眼熟了。是。杨雅想起一大清早便被提着戒尺的杨彪叫了起来，而后分发了锄头挖煤。挖煤？杨雅等人哗然，气羞羞地握着拳头想要和杨彪争辩。杨彪大声嚷嚷道，做啥做啥，人多即犯人少，是不是？小的俺叫啥不，俺娘叫俺彪子，小的为啥叫彪子不？啪的一声，手中戒尺将眼前的灯架子砸飞了。杨彪怒吼道，你瞅啥你瞅啥，你瞅俺做啥呢，太子殿下都挖煤呢，你们有什么了不起啊？也难怪杨彪愤怒，西山这儿自太子当初带人开垦和挖煤之后，气氛就变了，这么多生源在外头清贵得很，不还是被领着去干农活？读书人西山人早就见得多了，渐渐地树立一种新的价值观，似那等五谷不分四体不勤的人，无论你是谁都是被人瞧不起的。你以为你是师公和恩公啊，人家是有脑疾，你在这儿摆什么谱啊？杨雅有一种秀才遇上兵的感觉，其他翰林你看看我，我看看你，他们都希望有人能站出来出头
义正辞严地冒着被杨彪的狼牙棒砸开天灵盖的风险，和这杨彪据理力争啊。可结果，每个人都盼着有这样的大英雄，可每一个人都不是大英雄啊。最终，乖乖的，他们乖乖地提着贺罪锄上山去了。矿工曾十三领着他们，这西山的无烟煤乃露天矿，挖掘起来却也方便。曾十三对于这些翰林们倒没什么好奇，毕竟当初他也曾领过许多读书人来采煤，交代一番便冷眼等着杨雅等人回锄了。杨雅一锄下去，顿时呼口发麻，他想死。突然有一种犹如孙武牧羊一般的悲壮，杨雅的眼泪便滚滚而出，犹如斯文呢。却在此时，一场爆炸出现在京师的西南一角，可这却属于内城的范围之内。一声爆炸之后，虽然震动并不大，可响动却震惊了整个京师。要知道那位置可是王工厂，王工厂乃是坐落于内城的兵工厂，隶属于造作局，此地距离紫禁城不过是六七里地啊。一听着爆炸，兵部上下都慌了，出了啥事儿了？兵部尚书马文生心中咯噔一下，他这几年一直都觉得有一种针对自己的祸事会发生，果然说什么就来什么呀。马文生吓了一跳，忙是带着兵部人等匆匆至王工厂。这爆炸的波及范围其实并不大，只一栋屋子因爆炸而起火，王工厂的监厂太监皮梁也指挥着人匆匆救火了。片刻功夫，宫里也来了宦官，匆匆来问及发生何事。马文生焦头烂额，几个炸伤的匠人则被抬了出来，好在没有人有性命危险，不过是烧伤，于是忙让人救治。驻扎在此的工部人员以及兵部驻扎在此的兵部武库经理司巡使匆匆来给马文生见礼。马文生厉声说道，到底出了什么事情？他脸很黑，火冒三丈，虽是小事故令他松了口气，可天子脚下无小事，有了动静怎么向皇上交代？而且这极容易引发御史们的弹劾，人家正愁着没有素材啊。火炮这炸膛了。这副使带着哭腔说，马不堂，火炮炸了。马文生无语。片刻之后，监厂太监皮梁气冲冲的来，这是你们兵部的干系，早就说了这火炮的突尺有问题，只用这么点铁料，且炮管如此狭长，这不是找死吗？马不堂，这是图纸的问题。皮梁也气得要死，死这等军械机构是宫里兵部工部极看重的地方，所以宫里才派皮梁来监督，可谁料到发生了这么一档子事情。他皮梁的好日子也到头了，萧公公若是知道非要打死不可。马文生铁青着脸拿起了图纸，一看也懵了。皮梁怒气冲冲地说，你们兵部用的是什么图纸？真是可笑，这责任在兵部，也在这份图纸上，若不是这图纸，何止发生这样的事情？你们自个儿去向宫里请罪吧。马文生意味深长地看了皮梁一眼，说，这是驸马都尉方继凡所绘的图纸。啥？皮梁的气焰顿时打消了一大半。驸马爷的？马文生说，既然皮公公认为这是图纸的责任，那么本官就据实上奏，这是你说的，不是老夫说的。皮梁的脸骤然就僵硬了，
怒容逐渐消失，勉强起出一丝笑容。咱也未必是这个意思，毕竟发生这样的恶性的事情，谁都脱不开干系，不是吗？马文生却拿起了通知，随即开始询问相关的人员。这一问方才知道，原来问题确实出在这图纸上面。匠人们按照图纸的方法造出一门火炮，今日打算试一试这火炮的威力。谁晓得装了药，轰的一声，火炮便炸了个稀巴烂，火星四溅，烧了一个屋子。还好试炮的人有准备，都受了伤，却没有人死亡。马文生皱眉看着皮梁说，既然真是同志问题，那么确实驸马都尉无可抵赖了，这事还是要据实上奏为好。皮梁摇头，咱什么都不知道，这是马步堂自己说的。马文生恼火，这是天大的事，陛下下旨造炮，这些火炮花费了多少钱粮，这都是要送去边镇给将士们用的，现在这图纸有问题，浪费了这么多人力物力，结果却造出个杀敌不成却要害死自家将士的东西，怎么可能什么都不知道啊？皮公公，做人不但要趋利避害，还得讲良心呢。我等都是为朝廷效命，其他的事情可以打马虎眼，这事怎么打马虎眼呢？你现在既不敢得罪人，那么也好，不是图纸的问题，就是你这监场太监的问题了。咱皮梁结结巴巴地说，好吧，据实并奏。紧接其后，那宫中来的宦官便带着图纸以及兵部、工部、监场太监的口述匆匆至暖阁。因为这一场震动，使得整个暖阁里君臣们都皱着眉头。虽然事情不算大，可能过了几天所有人都忘记了，可出事的毕竟是王公场，宫里的人都能看到王公场的火光，还有那爆炸和震动的声音。可是不少人能感受到，谁知到时会不会传出什么风言风语啊？等宦官来了，弘治皇帝板着脸，那宦官忙是禀告，听了竟是图纸的问题。弘治皇帝皱眉说，取图纸来。图纸送了来，弘治皇帝记得很清楚，这图纸是方继藩献上的，自己出于对方继藩的信任，立即命兵部监造，户部也拨发了钱粮。可谁晓得，按着图纸炮没造出来，还引发了一个小乱子。这图纸上的东西弘治皇帝也看不懂，便将图纸交给刘建等人看看。刘建自然是看不太明白，不知问题出在哪里，于是什么都没有说，继续穿越。等到了李东阳手里时，李东阳却是一脸心疼的样子。哎，老臣若是没记错，当初为了这炮，户部拨发了7万两银子。因为这炮与众不同，需有新的模，还特意新建了一个火窑。这7万两银子，算是大水漂了呀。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明朝败家子》，作者上山打老虎，演播紫金。